Calorie 17年异国兄弟的创业之旅。大家好，我叫 Steve， 我来自美国蒙太纳州的比林石地区。尽管我大学的时候主修了计算机信息系统，但是之后我却在膳食补充剂的行业工作了20年，林博士也是。最初的时候，我和林博士选择了同一家膳食补充剂公司，开始了我们的职业生涯。我是在2003年认识 Steve 的，算起来已经有17年了。最一开始，我们在同一家公司的实验室从事研发工作，当时我们并排坐在一起，所以在之后的日子就渐渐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我们两个第一次见面还是在田纳西州的斯普林希尔斯，他刚从乔治亚州理工学院毕业，是一个没有任何工作经验的毛头小子。当时的他开着一辆老旧的马自达626小车四处奔波。时至今日，我们仍然经常谈论起他的过去，一个一无所有的穷小子白手起家。没错，我在乔治亚州理工学院读书的时候留着一头长发，现在想想真是挺滑稽的。在我很小的时候，我每天都要走很远的路去上学。我在农村里长大，一个非常普通的家庭。幸运的是，知识真的改变了我的命运。从中国到美国亚特兰大，从一个农村男孩到美国化学博士，这一路我遇到了很多的机会。我几乎全天都在工作，把全部精力都投入到实验室中，拼着做研究。他是一个非常有紧迫感的人，非常异常的努力。老实说，我以前自认为已经算得上努力了，但他重新定义了努力的标准。在他身边工作，我还是挺有压力的。2014年 ，Steve 和我创办了一个名为 For Excelsior 的公司。头两年非常的艰难，因为产品品质一直是我们的首要考虑，生产成本和售价是一个难以突破的瓶颈。像大多数公司一样，第一年我们的经营异常艰难，但当我们找到真正的像我们一样注重相互合作关系的商业伙伴时，我们才开始得以迅速猛烈的发展。我们想要创造属于 For Excelsior 的经营模式，在产品生产之前，用科学的方法研发配方，赋予产品科技的力量。我们的研发团队理解每一个产品的配方，知道每一种原料的生物化学属性，知道如何将科学配方变成真实的产品，在从无到有建立 For Excelsior 工厂的过程中， Steve 和我遇到很多的困难和挑战。从零开始建造一家工厂，仅仅在符合法律法规要求方面就困难重重。我们买下一个不是为了生产膳食补充剂而建造的厂房，然后根据法律法规的要求进行改造，使之满足 FDA 的注册要求，成为符合 CGMP 标准的工厂。对生产设施进行符合法规的改造工程，就是一个巨大的挑战。我在膳食补充剂行业工作了20余年，在这段时间里，我也见过行业中多个大制造商和品牌商，但是我很少会看到一家全面整合、纵向垂直创建的公司。这意味着这家公司需要拥有自己的生产设施、原材料供应链、产品知识产权，三合一的产业链将产品推向市场。For Excelsior 就是一家这样的公司。
Steve Phillips 是 Calery 的创始人，我和他一起提出了建立这个品牌的想法。在创建 Calery 的时候，我们受到了美国杜克大学研究成果的启发。该研究显示，在饮食中限制卡路里，也就是热量的摄入，会对延长寿命具有益处。从本质上来说，这项研究的结果表明，长期限制卡路里摄入的饮食是唯一能够有效延长寿命的饮食方法。限制热量摄入极大地促进了人体细胞的自食或更新。我们的产品也遵循同样的理念，致力于促进人体细胞的自食或更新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口号是抗衰老食与细胞健康。Full Excelsior 工厂和 Calery 是直接合作伙伴，两者进行了全方位资源整合。我们为 Calery 研发配方，生产成品，通过 Calery 的仓储中心将产品配送到世界各地的消费者手中。 Calery 产品中最令人兴奋的是 SOD 加 NMN。 如今众多科学家已经证实了 NMN 在人体中的功效，很多实验显示 NMN 对人体健康大有裨益。我对 Calery 双管齐下合二为一的配方组合感到激动与自豪。在我们的试点研究中，我们收到了许多令人激动的评价，这些评价影响甚远，覆盖广泛。用户反馈的显示，我们的产品在增强能量、提高认知能力、提高更好的睡眠质量以及改善人体的健康方面效果显著。在接下来的一年、五年甚至十年中，我们会向其他更多的国家和地区扩展业务。领导如此庞大的业务，没有比 Roy Choi 更合适的人选了，因为他是一个正直高尚的人。大家好，我是 Roy Choi， Calery 的全球首席执行官和联合创始人。促使我来到这里加入林博士和 Steve 团队的原因很多。首先，我看到了他们的制造工厂以及他们所拥有的各种资质认证。我一见到林博士和 Steve， 我就知道无论是生产制造还是公司管理运营，他们都代表了行业内的最高道德标准，因此我很想跟他们一起合作。 Calery 的产品真的很令我惊讶，他们将最新的生产技术和科学研究成果注入到产品之中。消费者经常会遇到服用产品后没有效果或者没有吸收到营养的经历，而 Calery 的产品会让你得到你想要得到的甚至更多。在我从事网络营销的25年里，我看到了很多好的、坏的、不足的，所以我想确保 Calery 能达到整个行业的最高标准，成为行业的标杆。我想要消除人们对网络营销行业中的所有恐惧，创建出一个前所未有的公司，也为网络营销行业树立新的行业标准。我们将远超过我们的竞争对手。往前看，我们的下一个目标将在未来2到5年之间开拓全球市场，把我们的使命、流程、培训和产品带到世界各地的用户面前。
真正的改善人们的生活，为改变世界做出贡献。